Yam Fa De De Fa Tin Tin Fa Do Do Fa Zi Yin欢迎大家收睇《中国武术之咏春》呢，我哋继续请到叶俊师傅咧，我哋讲解咏春嘅师傅啊。谂到咏春咧，就会谂起佛山赞先生嘅。唔知咏春系起源于佛山嘅咧？咏春系起源于佛山嘅。系赞先生咧，就系叶问个叔公，即系我哋叫做叔祖啦。佢应该系十八世纪六十年代嘅人。咁佢就將咏春整理成為一套完整嘅功夫，一直傳到粵。咁即係源遠流長啦。唔知咩時候流傳到香港嘅呢？葉問學到咏春之後呢，就喺五十年代呢，佢就到咗香港，就喺香港開始教咏春，然後一直發展到全世界。咁葉問之後嘅發展係點樣嘅呢？咏春喺葉問自從喺我教咏春之後咧，就好多佢個弟子咧，都到外國去留學啊、讀書啊咁。咁即係咏春就大到到全世界，然後全世界學咏春嘅人咧，差唔多超過100萬人。好啦，師傅上次咧示範咗咏春嘅動作，今次我睇下咏春嘅小念頭嘅動作係點練習咧？玩呢节嘅时候，最紧要有三样嘢要留意嘅。第一就系将自己放松，呢个放松包括肌肉、关节同埋力。要放松以上嗰三样嘢，最重要是放松自己嘅大脑啊，因为有咗压力，其他你想放松就十分困难嘅。所以要玩小念头，要玩得好，一定要把自己放松嚟玩。第二个，开咗麻之后，只有手有动作，身体任何一个部分都唔能够有喐动嘅。第三就系要玩得慢，慢嘅原因就系认真去练习。如果自己练习，应该是越慢越好的。我再重复三下重点，第一个是放松，第二个身体不能够动动，第三个要慢。呢一个马是咏春的二字拳羊马。呢一个马有三个特点。第一个特点就是马的阔度，就是两只脚的内拢的阔度和自己的肩膊差不多。第二个就是要两只膝头向内扣埋，使到企得更穩健。第三，開咗馬之後，個腰要保持正直，唔能夠挨後或者係傾前。嗱，慳手咧，要留意嘅地方有兩點。第一點
就是中指要对中线。第二点，呢只手臂要同个身体垂直。点解要垂直呢？因为佢系接人哋只拳嘅，垂直呢个摩擦链咧就大好多啦，即系话容易烧到对方一只手。若果举高咗咧，或者打斜咧，接触面系好细，容易打到，所以要垂直。打完垂直的时候，亦都不能够对中线咧，就宁愿垂直，由佢不对中线。呢、这个就摊手最重要的做得到的地方。复手呢亦都是小念头其中一个重要的动作，注意的地方就是在这节手同样也是要垂直的，中线就在这里对中线，这个骨节对中线。复手和摊手不同呢，复手是在内门去接，亦同样是需要垂直，使到这里的面摩擦比较大。如果士气呢摩擦细呢，就容易被对方打到了，应该是有要求。护手亦都是小念头第一节的动作，它是由复手变成护手的。注意的地方是要黐住对方的摊手而转下去，千祈不要离开贪好看，因为一离开了对方就会打过来。同时呢亦不能够用力按人家，因为一用力按呢，按下去呢，人家会偷手打了。是利用垂直的手，用这里的地方去逼住对方的手，不逼得埋去的，他加推入来推不到的。剛才呢葉俊師傅就示範了小念頭抵住動作了噃，大家要記住了噃，重點就是要練得慢和認真。我們下集再見啦。